林氏天价典范今日宣判，君和神秘木库老板宋律再打失败神话。宋律，经本院查实，被告存在重大婚姻过错，现判其名下所有资产为原告所有，非法转移婚内财产将依法予以处理。我非着宋律，像你这样的贱女人，早晚都跟别人跑了的。我们夫妻感情很好，不用你负责。而且，作为离婚律师，如果我丈夫出轨，我会亲手把他送进来。门口怎么又这么多记者？还不是你太厉害，创下10年离婚诉讼不败战绩。那些媒体记者都追着看你宋律师的真面目呢。你打算什么时候公布你的真实身份？来不及了，4点半了，我得去接我女儿放学。老规矩，你出去帮我应付一下，千万别暴露我身份啊！哎，来了来了！你们找错人了，我是宋律师的助理。宋律师在哪？你知道海城离婚官司第一人的宋律师吗？新闻里这个人好像宋黎啊。你看错了吧？那可是海城从无败绩的律师神话，她一个家庭妇女，哪来这个本事？也是。那你到底什么时候跟他离婚啊？咱们儿子可等不了这么久了。再等等，财产转移的差不多了，我打算请宋律师起诉离婚，让他净身出户。妈妈，你看，安安画的全家福，你说爸爸会喜欢吗？安安亲手画的，爸爸当然会喜欢啦。走。我的画！啊，危险！我的画，我的画！你醒醒，你别想妈妈！宋黎，你醒醒，你别想妈妈！救护车马上就到了。我撞的是安安。你干嘛？你现在下车是想让全世界都知道你开车撞人了吗？可安安是我的女儿，这也是你的骨肉，怎么？你现在下车想让全世界都知道我们2个的关系？作为婚姻的不诉方，你净身出户，那我们的孩子怎么办？你现在全部赚来的钱都分给那个贱人吗？你醒醒，你别想妈妈！救护车马上就到了，你不要想妈妈啊！明宇，你不是医生，你现在下车也没有什么用的。现在最重要的是让你调证据，获取婚内财产。你说的对，安安有宋黎照顾，不会有事的。宋黎，你挡了我成为陆氏夫人的路，就别怪我心狠手辣。
妈，你一定要坚持住，妈妈不能没有你了。医生，我求求你，你一定要救活我女儿。我们一定会竭尽全力，但是孩子头部受到重创，严重失血，您赶紧给孩子父亲打个电话吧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林雨，安安现在很需要你，你到底在哪儿？开车撞我女儿的人，我一定会让他付出惨痛代价。赵玲，今天下午5点，滨海路路口有一辆黑色卡宴撞了我女儿后肇事逃逸，你帮我查一下车主信息。老板，我正想跟你说，今天下午肇事逃逸的司机是你丈夫林。你说什么？同时，他还想委托金河起诉离婚，主张资产保全，让你净身出户。怎么会是他呢？他竟然撞了自己的女儿，还逃逸。老板，还有个事情你要做好心理准备。陆明宇今天还带了一个怀孕3个月的孕妇，你把照片发给我。是他。老板，你认识他？是他，我最好的闺蜜温柔。小柔，你男朋友都谈这么久了，什么时候带过来让我们见见他？哦，他还在忙，他还在出差，要不下次有机会吧。原来我的好闺蜜早就和我丈夫勾搭上了。陆明宇、魏柔，你们的良心简直就是被狗吃了。老板，这个案子你需要我们怎么做？你们替我接下这个案子，我要让他们欠我的连本带利的还回来。好。我们老板了解情况后，决定亲自代理你们的案件。好。太好了，这个宋律师可是从无败绩的第一离婚律师，有他接手我们的案件，那个宋离他1分钱都别想拿到。怎么，你还想着他呢？总感觉宋离他下午看到我了，这安安万一真有什么3长2短，他上法院告我怎么办？你怕什么？宋律师现在已经接手了我们的案件，他可是10年0败诉。你要真担心的话，你要试探一下。不好，患者发生了凶产。下个人要300就好。医生，我女儿她还有救，你再救救她好不好？医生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再救救她好不好？我们已经尽力了，请节哀。
妈妈知道你只是睡着了，你不要丢下妈妈一个人，好不好？希望和爸爸妈妈永远幸福生活在一起。是妈妈眼盲心瞎，找了这样一个畜生做你父亲，妈妈一定会为你报仇的。我要亲手把你送进地狱。老婆，我刚出差回来，你和安安还好吗？很不好，安安下午出了车祸，已经去世了。什么？安安去世了？你现在来仁和医院，还能见他最后一眼。肇事车辆逃逸时，对患者造成2次碾压，导致颅部多处器官衰竭。我们尽力了，这是死亡证明。宋离，你怎么看孩子的？陆明宇，你还有脸打我？安安去世了，我要去趟医院。你先冷静一点，你现在这么慌慌张张的过去，是个人都能看出来你心里有鬼。那我该怎么办？人死不能复生，现在最重要的是要保全我们的财产。到医院之后，事情闹大，所有的过错和责任都推到宋离身上。我在外面拼死拼力挣钱，作为一个家庭主妇，连孩子都看不好，让安安被车撞死，难道不该打吗？一个家庭主妇连孩子都看不好，怎么当妈的？就是。那你知不知道，安安本来有可能活着，但是司机撞人后肇事逃逸，造成2次伤害，安安才重伤身亡的。什么？那你不去找肇事的司机追责，和我在这说什么？我会的，我一定会找到他，让他付出惨痛代价。你打算怎么做？你知道狮子是怎么捕猎的吗？它会一直跟在猎物身后，等到时机成熟，就会猛扑上前，一起拼死。你要杀了肇事的司机？我不会，毕竟现在是法治社会，但我会让他生不如死，于是都在铁窗里缠我。就你一个家庭主妇，上哪把人救出来？这件事说到底，是你作为一个母亲的失职。安安的死，你是最大的罪人。我是有罪，但在此之前，我会把真正该死的人送进地狱。喂，都等你好久了，你怎么还没处理完？马上。公司还有事，我得过去一趟。女儿的事你给我等着，我和你没完。一个家庭主妇连孩子都看不好，怎么当妈的？就是。这就是你的目的吗，陆明宇？你闹得越大，最后凌迟刮骨的刺刀就会越痛。
怎么样？按照我说的做了没有？我一去到就表现得很悲痛，大声诉责送礼，整个医院的人都听见了。这样就太好了，这样一来，你们离婚的理由就会让他过于粗心，导致你女儿身亡，感情破裂，这样他就1分钱也拿不到。宝贝，你真聪明，有你在身边真好。好啦，这事情不都已经解决了吗？现在我们找个地方，放心好。好。这个跟上前面的车。别猴急嘛。你好。你好，我是陆明宇的妻子，你可以帮我查一下他的房间号码吗？好的，女士。陆先生的房号是5088。谢谢。不客气。赵良，10分钟后，让所有主流媒体都赶到艾薇酒店门口，一会儿有重磅新闻。好的，老板。110吗？我要举报艾薇酒店房间号5088，有人嫖娼。哎，那不是九龙集团的总裁陆明宇吗？陆先生，您作为一名已婚男士，为何深夜随一女子出现在酒店？陆先生，您和身边这位女士什么关系？陆先生，回应一下吧，陆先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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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陆明宇，为了这只是送给你这对豺狼胜利的开胃钱财。我跟你说了，我没有嫖娼，我们俩认识，你怎么就听不明白呢？那这位女士肚子里的孩子是你的吗？不是。既然这肚子里的孩子不是你的，你又不肯透露他的姓名，那我们无法判定你没有嫖娼。你把电话给我，我让我老婆给你证明走，行了吧？你要把宋离叫过来。你不把他喊过来，谁把咱俩保释出去啊？宋离又不是傻子，他早上刚在医院吵完架，晚上咱们俩就在酒店被抓，他没叫你在这说话。他不是傻子，怎么可能蒙在鼓里这么多年？一个待业在家多年的家庭主妇，能是什么？就当他是人子、瞎子、傻子。老板，现在陆明宇深夜嫖娼被抓的消息已经热乎第一了，我们是不是可以？还不到火候，缺少关键证据，现在收网，容易打草惊蛇。老婆，你能来趟警局吗？老婆，老公，我相信你，你们一个是我老公，一个是我的好闺蜜，我相信你们一定不会做出这种猪狗不如的苟且之事，对吗？李丽，这真的都是误会。我知道，一定是因为安安今天刚去世，明宇一时接受不了，所以才会去找我的好闺蜜倾诉。老婆，还是你善解人意，那你快帮我和警察解释解释吧。和警察解释容易，但我们该怎么和公众澄清呢？和他们解释什么？不就是被几家报社拍到了吗？回头花点钱把消息买断不就行了？可你深夜嫖娼的新闻已经是热搜第一了。什么？这些媒体的动作怎么这么快？你愣着干什么呢？赶紧给宋律师打电话啊！我打电话给宋律师，宋离的手机怎么会响？
医院的电话，我出去接一下。吓我一跳，我还以为他就是宋律师呢。怎么可能？她一个家庭主妇，和律师界的神话能有什么关系？喂，宋律师，我有大麻烦了，你看热搜了吗？陆先生，你女儿刚死，尸骨未寒，你晚上就和小三看脸，你就这么按捺不住？你还是人吗？宋律师，你现在是我的律师，你现在不帮我想办法，你还站在道德制高点上来指责我。你听好，现在最重要的是阻止新闻继续发酵。我建议你明天立刻召开发布会，向公众澄清。这样就可以了吗？万一他们不信呢？还有，我能让宋黎净身出户吗？引导舆论走向，获取公众同情，是离婚官司的常规操作。陆先生放心就好，交给我们来处理。还是宋律师厉害，不愧是业内第一金牌律师。不过，开发布会这种事儿我没什么经验，到时候还得麻烦宋律师帮我控场。没问题，一定会帮你安排好处理。再等等妈妈，明天发布会上，我会亲手敲响他们死亡的丧钟。你看我这样够憔悴的，黑眼圈有没有再搞一点？挺好的。这发布会马上要开始，宋律师怎么还不来？你打个电话问问我就知道了。老板，你怎么不接电话？不急，咱们还有多久到？还有10分钟。宋律师怎么不接我电话？他敢耍我！先别着急，他10年0败战绩，不会在我们俩这儿自砸招牌的。他可能已经在路上，不知道了。时间马上就要到了，我们先出去应付一下记者。陆先生，请正面回应一下新闻事件。您是否嫖娼？和这位小姐又是什么关系呢？陆先生，请问您的夫人看到新闻后对此作何反应？这位女士，请问您肚子里的孩子生父是谁？是否是陆先生的婚外情产物？宋律师什么时候到啊？我们应该说些什么？先拖着，让他过来。大家安静一下，今天我一定会给大家一个满意的答复。请陆先生先回答一下上面问题。对呀，回答一下呀。宋律师，你再不出现，我就到律所告你违约。我到门口了，都准备好了吗？放心，一切准备就绪。女儿，妈妈今天就给你报仇，我要让陆明玉、魏柔身败名裂。不会啊，陆先生难道是心虚了吗？宋律师就在门口，他马上就来替我澄清，回应大家的问题。大家稍安勿躁。他就是那个君和的神秘幕后老板宋律师。陆明宇竟然能让他从幕后现身，太好了，宋律师终于要来了，有了宋律师，一切就不用担心了。怎么是我呀？欢迎各位来参加我女儿的追悼会。宋黎，你干什么？你服了吗？宋律师哪让出面解决呀？现在上哪去找他？我是陆先生的妻子宋黎，很抱歉用这样的方式让大家认识我。2天前，我女儿发生车祸，不幸离世。就在当晚，我丈夫被爆出酒店嫖娼的丑闻，而他当时身旁的女人，
正是我最好的闺蜜。魏柔是她闺蜜。陆先生，您在亲生女儿去世当晚就与妻子的闺蜜开房，您对这个突破道德底线的行为作何解释？魏小姐，你作为宋女士的闺蜜，知三当三，更在其女儿去世当天和她丈夫苟合，您对此如何解释？请二位回答一下吧。回答一下，回答一下。陆明宇，这可是你亲手为自己埋的陷阱。他昨天跟我说，他快要撑不住了，我一时心软，但我们两个只是互相安慰，真的没有发生什么。没错，女儿的死实在让我太悲痛了。我们昨天晚上只是在房间里聊天，什么都没做。我真想现在就撕下你们这层令人作呕的人皮，只可惜。陆先生，之前不是让你发车祸视频给我分析吗？怎么还没发？明天只是发布会，又不是庭审，你专注澄清嫖娼的事就行了，扯车祸干什么？作为你的代理律师，我必须提醒你，任何漏洞都有可能被媒体利用。我需要全面掌握你的信息。这个视频关乎我的身家性命，等宋律师帮我过了嫖娼丑闻这关，有了基础的信任，才能交付更深的筹码。再忍忍，现在还不到时候。我要拿到证据，让他把牢底坐穿。宋女士，请问你对他们二位的说辞是否相信？我只是一个不善言辞的家庭妇女，刚刚的表达可能让大家产生了误会。我相信我的丈夫和闺蜜，他们绝对不会在女儿去世当天做出上床、出轨这种猪狗不如的事情，对吗？对，请大家相信我们。他们是我最信赖的家人，为了表示诚意，他们准备给大家跪拜道歉，磕3个响头，同时也是对我去世的女儿安安表示哀悼。请大家一定要相信他们。可是我怀孕了，不太方便。是这样的，你们难道连对安安道歉的诚意都没有吗？还是说，你们刚刚只是在演戏？安安在天上看着你，两位请吧。安安，是爸爸没有尽到责任，没能护你周全，更不配做你的榜样。还有2下。安安，是我昨天没有控制好情绪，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，实在对不起。女儿，你看到了吗？妈妈让害死你的凶手当着所有人的面给你磕头道歉了。安安，妈妈向你保证，一定会拿到证据，让他们的余生都在牢里忏悔。好了，他们的诚意大家也看到了，我相信他们以后也会注意和异性交往的分寸，还请各界媒体监督。我总感觉我好像被人耍了。我也觉得，你说怎么会这么巧？咱们两个刚到酒店就被抓，当晚就被曝光上了热搜第1。还有宋女士说她会来发布会，结果直接失联了。你说这一切，该不会是宋黎搞的？他每天在家除了看孩子就是做家务，就他的脑子把人当棋子。我现在就找宋律师，看看这位业界第一的宋大律师怎么和我解释。喂，陆先生。喂，宋律师，发布会失联，你最好给我一个保你不被吊销执照的理由。陆先生，
我费那么大力帮你控场，你反倒要吊销我执照，还真是恩将仇报。控场？你人都没来，你管那叫控场？你不是已经摆脱嫖娼丑闻，陆氏的股价不也恢复正常？那是因为我们被那宋离逼着，又下跪又道歉，好不容易才挽回的形象。你以为宋离是谁派去的？你派他去做什么？你知不知道，在发布会上，我差点就被媒体以为是那种人面兽心的父亲了。你不是吗？陆先生，当时那种情况，只有你妻子出面才能帮你挽回形象。她身为你妻子，她都能相信自己的老公和闺蜜关系清白，舆论自然没有发作空间。那你当时安排他过来的时候，怎么也不提前打声招呼啊？这不是为了让你们现场表演更加真实吗？好吧，下次再有这种事情，至少提前跟我通个气。陆先生，我们现在算是建立信任了吗？当然，宋律师的能力，我肯定放心。对了，现在舆论平息了，我是不是可以起诉离婚了？当然可以，只不过在此之前，我需要你提供给我海内外资产全套清单，所有银行账户流水，以及那起交通事故的原始视频。行。原来我们错怪宋律师了，那你赶紧把宋律师要的材料准备一下，赶紧跟他提离婚，我真是一天都等不了了。小李，把我名下的资产目录整理一份发给宋律师。对了，那天的事故车，把行车记录删掉，再把车开到城南报废掉。等等，宋律师不是要事故视频吗？那份视频一旦泄露，会让我老底祖传。这个世上除了死人和养胖，我谁都信不过。老板，陆明宇发来了所有资料，但是事故视频的原始资料被他删除了。看来之前我还是太心急了，打草惊蛇，让他起疑心。其实，他之前来律所咨询的录音，可以作为间接证据交给警方。你执业3年还不明白，泄露委托人隐私是会被吊销执照的，证据我会通过其他办法找到。你不要因为我的事情被牵扯进来。可是，他发来的材料显示，他不仅转移了你们婚内全部的资产，而且还伪造了你的电子签名，向地下钱庄借了2个亿美金的高利贷。你说什么？老板，这个借据上还有你的亲笔签名。陆明宇，原来从那个时候开始，你就已经把绞索套在我脖颈上了。你怎么在偷偷写我名字啊？老婆的名字真好看，我怎么写都写不对，你叫我好不好？都老夫老妻了，你怎么还这么幼稚？那老婆是觉得我腻了。好啦，真拿你没办法。先拿。10年，宋丽，亏你自诩金牌律师，阅人无数，却被整个人蒙在鼓里，傻傻拼了10年。喂，姓宋的，欠老子3个亿的美金，打算什么时候还啊？不是2个亿吗？利息涨了，老子告诉你，别想着逃跑。我不会逃跑的，我会让那些拿你钱的人连滚带累。老板，这2个亿的欠款，你打算怎么办？这样，明宇哥哥，这宋离的衣服穿在我身上，
是不是更有意味？真是，你小心点，孩子。药？怎么会？我知道你是谁，也知道被你撞死的女孩和你的关系。咱们那天撞完人之后，不是没有人看见吗？而且监控也没有拍到啊，他怎么会知道啊？老板，我联系到车祸现场的目击者了，也已经找了张陆明宇的街拍，匿名发送给他。辛苦了。可是，只靠这些照片，只能证明他的车在现场，不能直接指认他就是肇事司机。只要他咬死不认，我们也没有办法把他送进监狱啊。没关系，陆明宇生性多疑，只要他自乱阵脚，我的目的就达到了。我已经没有耐心再和陆明宇玩猫捉耗子的把戏，我要用这些照片逼他狗急跳墙，然后一起毙命。明宇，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办啊？他选择匿名发送给我，没有直接报案，多半是想要敲诈勒索。想买断消息，就转账5000万美金到现场。5000万美金，他怎么不去抢啊？区5000万用来买陆总裁和情人的前途，不足。2个小时内打钱，否则我就把料报给媒体。咱们那天撞完人之后，直接把车停在了地下车库，根本不可能有人看见。你说这个匿名者会不会是诈我们的？不过他有一点是对的，我们输不起。就算不进监狱，被爆出撞死自己亲生女儿这样的丑闻，足够让我陆氏股价崩盘。王助理，帮我查一下这个账户户主是谁。没办法查到实际持有人。我耐心有限，2个小时没见到钱，陆总重新文件。该死！王助理，卖掉我名下部分陆氏股票，打5000万到这个账户，快！老板，陆明宇已经把钱转过来了。先把钱转过去，稳住地下钱庄，别让他们坏事。接下来就该贤妻良母，送礼入场，扎进我骨头里的刺，我会连着他们的血肉一起拔出来。可恶，5000万美金就这么没了。等这阵风波过去，我一定要把这个人揪出来，让他把钱连本带利给我吐出来。明宇哥，这陆氏集团的总估值也就2亿美金，这一下就损失掉了1/4。等你跟宋林那个贱人离婚了，千万不能再让他分走你的财产了。我问问宋律师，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喂，宋律师，这次能让宋林那个贱人净身出户吧？放心，一切顺利。明天你就会收到法院的起诉传票。好。老板，这样做真的能找到陆明宇害死安安的证据吗？他会的。人在越接近成功的时候，越容易得意忘形。宋律师怎么说？一切顺利。宋律师既然这么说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明宇哥，等明天法院的传票一到，你赶紧跟那个贱人离婚。我真是1分钟都不想演戏。放心吧，等他今晚回来，就给他个下马威。看来是势在必得，连装都不装了。魏柔，你怎么在这儿？
我让他来的。家里环境好，小柔带着舒心。你还让他穿了我的衣服。是啊，姐姐，我眼光好吧？这家里的每一件东西呢，我挑的都是最称自己的。那你可要把东西拿稳了，别一不小心把这些心头好变成肉粽。别一不小心把这些心头好变成肉粽。宋离，你少在这里阴阳怪气，赶紧去卧室把你那些破烂收拾出来，给小柔腾地方。以后小柔就在家里养胎。还差最后一次东风，这戏就可以收场了。你们得意不了太久。都收拾好了，床给小柔铺好没有？放心，都准备好了。这还差不多。好戏马上开始，3、2、1。宋林，你够了！还在这玩这些阴间把戏，是想把家里也搅得不得安宁吗？赶紧把这些晦气的东西拿出去扔掉！等等，这是安安最后的心愿，你们要是不喜欢，我把她带走就是。人在越放松的时候，嘴巴越容易撬开。面对一个毫无威胁的家庭主妇，又自认为万事大吉、高枕无忧，当我放下引线后，你们会不会露出马脚？明宇，你说安安的在天之灵会不会来找我们啊？死人能做什么？再说了，那辆车早就被我拖到城南报废了。没人知道是我们撞死的安安。可是我还有点不放心，那个匿名者怎么办啊？还有宋离，他大学可是学法律的，他放心吧，5000万美金够他闭嘴了。至于宋离，当了10年家庭主妇，连我出轨都反应不过来。你觉得他还记得几条刑法？安安，妈妈终于拿到了证据。可以把害死你的凶手绳之以法了。陆明宇把车送去城南报废了，你查一下沿路监控，找到那辆车，拿着安安的伤情鉴定报告，联系警察做事故鉴定。是。好了，别疑神疑鬼了，我看啊。就是最近让你太闲了，小心点孩子啊！都4个月了，早就稳定了。陆明宇，魏柔，地狱的大门已经为你们敞开了。别闹，早餐都做好了。比起吃它，我更想吃你。动我！姐姐，姐姐。你这黑眼圈怎么这么重啊？该不会是我们两个昨天晚上动静太大，你没有休息好吧？是啊，比不得妹妹体力好，
晚上这段那么晚，还能一大早起来运动给我下厨？谁说这是给你做的了？站住！这是你的东西，拿上赶紧给我滚蛋！从今天开始呢，这里就是我和美女哥的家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还真是够说，这还听不明白什么意思？这是离婚诉讼，我起诉和你离婚，3日后开庭。宋离，缘分已尽，我们到此为止。我知道了，3日后我会到场。姐姐，你要是难过的话，还是哭出来吧，不用装坚强的。这句话还是送给你吧，希望3日后你还能笑得出来。看在这么多年夫妻的情面上，我最后再提醒你一句：这次庭审我请了最顶尖的律师，你最后的结局只会是净身出户。看在我们是闺蜜的份上呢，你要是现在下跪给我求饶，我倒是可以帮你求一下明宇哥，让他帮你请一个律师。虽然比不上我们那位顶尖律师，但是至少不会让你输得太难看。不用了，希望3日后的法庭上，你们不会哭着跪在地上向我求饶。这些东西就送给你了，毕竟我记得之前你最喜欢捡别人不要的垃圾。死到临头了，你还在嘴硬！明宇哥，你一定要让宋律师好好教训这个贱人。到时候有他好看。东西拿到了。3日后庭审诉讼，我终于可以把陆明宇那个畜生亲手送进监狱了。恭喜老板，我给你准备了一个礼物。这是您的首席合伙人名牌，从此以后，君和的神秘幕后老板不再是宋律师，而是宋黎女士。当年安安也给我做了一个。你就非要出去抛头露面？你知不知道，女的在外面工作需要陪栋梁9局啊！我能处理好。你嫁给了我，就别想那些，好好在家相夫教子，不会让你受委屈的。妈妈，你看，安安给妈妈做了名牌，妈妈是世界上最厉害的律师。妈妈的能力就应该让所有人都看见。当律师都是很早之前的事情。妈妈别哭，等安安长大了，安安就请妈妈当安安的专属大律师。你可不能胡说，妈妈这辈子都不希望打安安的官司。安安，我一定要看着妈妈在法庭上为你讨回公道。宋律师，你到哪了？快开庭了，用不用我去接你？不用，我们很快就会见面的。诉讼材料我已经托我助理交给你了，还要再检查一下吗？不用，您上次的本事我已经见识到了，你办事别放心。陆明宇，我很期待你看到你视为一无是处的妻子，就是你寄予厚望的宋大律师时，会是什么表情？怎么样？宋律师马上就到。太好了，还是你厉害，能让绿界神话宋律师亲自上阵。不过宋黎那个贱人，该不会是临阵脱逃了吧？说不定他现在正在哭着喊着求哪个小律师帮自己诉讼呢。我们请的辩护师可是10年来毫无败绩的金牌律师，谁敢接他这场官司？
还有1分钟就要开庭，请大家劳作，遵守法庭纪律。原告代表宋律师是否到场？法官，宋律师马上就到，马上就到。原告代理律师宋律师入场。宋律师终于来了，宋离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。怎么是你？不会通报就别通报，被告人和金牌律师都分不清楚。宋离，请不起律师就认输，穿这一身给谁看？我们请的可是世界第1金牌律师，根本不可能。是吗？那你请的金牌律师怎么还没来啊？他马上就到。你好，你所拨打的电话暂时无人接听。这宋律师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注定，鉴于原被告双方代理律师没有到庭，本庭讯问原被告是否同意休庭调解。宋律师竟然缺席，那我怎么办？我同意调解。我反对。你说什么？法官，根据民事诉讼法第58条，我有权以当事人身份行使自我辩护权。宋离，你疯了吧？当了10年的家庭主妇，你现在要自我辩护，你怕是连律师证长什么样子都没见过。原告注意法定纪律。现在本庭进行诉讼过程确认，原告律师未到庭，是否还要继续坚持诉讼？继续。我还赢不了他。上钩了。陆明宇，希望你能使尽全力挣扎，这样鱼钩才能贯穿你的5脏6腑，我收稳的时候才能一击毙命。庭审正式开始，原告，提请你的诉讼材料。宋律师给我找的资料肯定万无一失。宋离，你等着净身出户吧。原告，这材料什么意思啊？怎么会？怎么会？陆先生还真是别出心裁，这种桃色丑闻也能当做呈堂证供。宋离，你敢阴我？说，是不是你换了诉讼材料？我就是一个家庭主妇，没有那么大本事。再说，篡改诉讼材料的罪名，我可担不起。告，你遵守法定纪律，回到你的座位。你以为用这些上不了台面的花边新闻就能让我败诉？简直做梦！原告，请对你的诉讼材料提起陈述。这种看图说话的假新闻，还是宋离亲自出面澄清的。法官，这个女人10年以来都是靠我养着，稍有不顺心就对我破口大骂，我实在无法忍受这样的泼妇，我要求她净身出户。请被告提交诉讼材料。法官，这是我的诉讼材料。当天，原告因为嫖娼被抓，我全然不信媒体报道，在发布会上也尽力澄清原告和我闺蜜魏柔的出轨丑闻。可就在昨天，我才发现
原告和我闺蜜魏柔出轨多年，而我一直被蒙在鼓里。就你，还能准备什么材料？该不会是自己写的小作文吧？法官，我举报陆明宇恶意转移婚内财产，这是他给小三转账的全部记录。原告，你是否承认这些出轨材料？这不可能！你怎么会有？那上面全都是你和魏柔的聊天和转账记录。2023年1月6日，陆明宇给魏柔转账10万元；1月30日，陆明宇给魏柔转账20万元。伪造！这绝对是伪造！那要不要现在打开你的手机聊天记录，现场查证？竟然偷看我的手机！肃静！原告，回到你的座位上。如果再不遵守法定纪律，我告你藐视法庭罪。宋离，你给我等着，庭审结束，我要你加倍偿还。原告，你现在是否承认你恶意转移婚内财产，并与我曾经的闺蜜魏柔保持不正当关系，在家庭中没有尽到义务，在婚姻中属于不同房？宋离，你真以为这些就能扳倒我？法官大人，我承认，我和那个魏柔确实产生了感情，可单凭这些证据，可不能判定我是婚姻过错方。被告是通过侵犯我隐私权获取的，不能作为有效证据。法官，这些聊天记录确实不能直接当作呈堂证供，但足以揭示原告的道德败坏。他刚才亲口承认，他与魏柔保持不正当关系。几天前，在我女儿死亡当天就被爆出嫖娼丑闻，随后又在发布会上下跪作秀。在庭审上，我恳请法庭注意，一个践踏道德底线、操纵舆论的惯犯，其证言可信程度究竟几何？法官，我当时也是没办法。再说，她作为一个家庭主妇，理解不了我的精神追求。我有其他的情感追求，很正常嘛。原告，你是不是忘了，当初是你在婚礼上信誓旦旦的说要养我，婚后我要求外出工作，是你限制我的自由。在婚礼上的信誓旦旦，现在就变成了我是家庭主妇，满足不了你的精神追求。陆明宇，这就是你的誓言吗？你别再去给我整这些乱七八糟的！法官，我要求什么？要求法庭无视你给小三的千万转账记录吗？法官，根据民法典第1091条，持续、高频、大额经济往来已经构成事实重婚。陆明宇属于婚姻过错方，我申请剥离他全部财产，净身出户。结婚的誓言人人都说，不过是种形式，怎么能作为证据？法官，宋离根本就拿不出什么有用的证据，一直拿这些莫须有的罪名扣到我头上。被告，从情理上来讲，我相信你在婚姻关系中是无辜的，但是在法庭上，我们要经过公正的证据，并且要形成证据链条才行。以上，从情理角度，我陈述了一位妻子的委屈和无奈。接下来，从法理角度，我调取了原告所有流水，包括婚内给情人的转账，向海外转移我们婚内财产，并且恶意让我背上2个亿的贷款。这些资料足以证明这些钱并没有用在我们夫妻共同生活上。这些证据我早就销毁了，他怎么会有？这些证据我早就销毁了，他怎么会有？他该不会是诈我吧？你一个家庭主妇，怎么会这些专业手段调查？你忘了我大学主修课程就有跨境资产追踪能力，我所提交的一切证据合理合法。没想到这么多年过去，你还记得法条。但我告诉你，这些钱都是我赚的，凭什么分给你啊？原告，
对此证据，你是否有异议啊？法官，近2年海外市场环境好，我为了扩宽公司业务，向海外进行了投资。他没有权利要求法院追缴。所以你承认给情人转账，婚内出轨。所以你承认给情人转账，婚内出轨。我是和小娥产生了感情，但这些都怪你。你作为家庭主妇，结婚这么多年一直在拖我的后腿。我就算出轨了，大不了给你一些补偿，总行了吧？法官，我申请私下调解。被告，你是否接受调解？我拒绝，我坚持驳回原告一切诉求。我要求法院依法查缴原告所有财产，净身出户。你与原告的夫妻共同财产大部分只有原告掌握，现在还没有法律条例规定来量化家庭妇女在家庭中的贡献。你执意要让她净身出户，可能会败诉，你要坚持吗？宋离，你要是现在放弃，我还能给你留点钱；但你要是把我惹急了，一分钱也别想得到。法官，离婚只是民事官司，我今天真正想打的是刑事官司。说什么？宋离这个贱人到底想干什么？法官，原告和他的情人婚内出轨，2人开车撞死我女儿，并且肇事逃逸，已构成刑事犯罪。根据诉讼法第112条，法院对于报案、控告、举报等审查过程中有犯罪事实的，需依法追究其刑事责任，可立案。这个贱人怎么知道是我肇事逃逸？这件事除了我和魏柔，只有宋律师知道。你到底在哪？为什么宋林会知道车祸的事？是不是你告诉他的？你作为律师，私自泄露客户隐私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。陆明宇，没有想到吧？你心心念念的金牌宋律师，就是你口中一无是处的家庭主妇。法官，被告人从开庭到现在始终都在诬陷我，我要求重判被告人。若是申诉材料中涉及刑事犯罪，可以立案。被告，请你出示证据。即便是知道车祸又怎么样？车祸的证据我已经全部销毁，我倒要看看你能拿出什么证据。明宇啊，你说安安的在天之灵不会来找我们了？死人能做什么？再说了，那辆车早就被我拖到城南报废了，没人知道是我们撞死的安安。可是我还有点不放心，那个匿名者怎么办啊？还有宋离，他大学可是学法律的，他会不会……放心吧，5000万美金够他闭嘴了。至于宋离，当了10年家庭主妇的人，连我出轨都反应不过来。你觉得他还记得几条刑法？你怎么会有这段视频？这个角度，宋离，你私下安装摄像头！我告诉你，就算是我撞了安安，你也动不了我。法官，这段视频是被告人通过非法手段获取，严重侵犯了我的隐私，根本不能作为诉讼证据，并且我要求严惩被告人这种非法偷拍的行为。被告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？我早就知道你会这么说了。这完全不是平时的宋林，他怎么会变成这样？我提交的证据，并不是这段录像，而是这份事故鉴定报告。这上边清清楚楚的写，这辆黑色卡宴就是你名下车辆，上面还有我女儿安安的血迹，车内还有凶手的指纹，就是原告陆明宇和他情人魏柔的指纹，就是原告陆明宇和他情人魏柔的指纹。
陆明宇把车送到城南报废了。你查一下沿路监控，找到那辆车，拿着安安的伤情鉴定报告，联系警察做事故鉴定。是。我要报警，城南有一起肇事逃逸事故，麻烦您立刻过来。事故鉴定，一个家庭妇女怎么会懂得这些流程？你不是宋丽，你到底是谁？是送你下地狱的人，是送你下地狱的人。安安的死就是一场意外，夫妻10年，你非要把我毁了，你才开心吗？你还是不是人啊？你婚内出轨，害死安安是事实，可怜我的安安，到死还在想着他的父亲。妈妈，你看，安安画的全家福，你说爸爸会喜欢吗？安安亲手画的，爸爸当然会喜欢啦。我的画。你可以看不上我是一个家庭主妇，但如果你想交一个母亲，我一定会让你付出代价的。你这个贱人，我要杀了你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法官，原告故意杀人，毁坏证据，为情人挪用我们共同财产，向海外转移我们婚内财产，以我的名义贷款巨额钱。我要求重判原告和原告的情人。法官，别相信这个贱人，我从来都没有说过这些话。现在 AI 这么发达，这些录像证据都是他伪造的。证据的真伪，法院自会评判。休庭30分钟，核验证据。明宇哥哥，你放心，我已经请了蒋轩律师来给我们打官司了。蒋轩，好熟悉的名字。蒋轩律师可是全球第2金牌律师，多少人豪掷千金都请不来，你竟然把他请来了？对，蒋轩律师今天刚回国，已经在来的路上，快到了。柔柔，你真是我的福星，有蒋轩律师做我的辩护律师，一定能赢。倒是那个所谓的金牌律师临阵脱逃，绝对不放过他。蒋轩，全球律师竞赛上输给我的第2名，我的粉丝。输给你的第2名，你别以为刚刚在法庭上赢了我一点，就真当自己是律师了。蒋律师可是全球第2律师，胜率99.99%，看你能嚣张到几时。好啊，那我倒要看看他敢不敢给你自己。蒋律师，您来了。蒋律师，那今天这场官司就拜托您了，律师费多少我出。没问题。除了宋律师，我还没有打不赢的官司，对付不了的律师呢。那可太好了，今天的被告人还伪造一系列证据诬陷我。怎么了？还有这么不怕死的人在哪儿啊？就是被告人宋黎。说谁？你说谁？就他，一个家庭主妇。怎么了？真是他呀！蒋律师，您这是干嘛？这官司你们别打了，你们赢不了了。怎么会打不赢？您刚才不是说除了律师竞赛的第1名宋律师，至今还没有打不赢的官司吗？你个蠢货，他就是律师竞赛第1名的宋律师。什么？宋律师，我找您找的这些年好辛苦啊，您还记得我吗？律师竞赛第2名蒋律师，这么多年没见，你还是很厉害。是啊，那年大赛您英姿飒爽的身影，我至今都难忘啊！我是您的头号粉丝啊！蒋律师，你有没有搞错啊？这个宋黎他根本就不是什么律师。没错，自从他跟我结婚以后，天天就在家洗衣做饭，他只是一个家庭主妇，怎么可能是金牌律师啊？什么家庭主妇啊？他是不是金牌律师，我还不知道吗？那年我打完比赛之后，本想着在颁奖典礼结束之后，邀请宋律师加入我的律所。可是
她那个该死的老公竟然阻止她参加颁奖典礼，害我错过了宋律师。等会儿，刚刚你说你跟宋律师结的婚？没错，小蒋，他就是我那个该死的老公。因为他，我没能拿到金赛第1的奖杯，我也很遗憾。宋律师，这是那年您没能参加颁奖典礼，我呢就斗胆帮您先收下了。我就想着哪一天能够亲自交到您的手里啊。你真的是金牌律师？真的是我的奖杯，谢谢。现在呢，总算是物归原主了呀。我本想着拉您入伙的，没成想您成立了自己的律所呀。一会说他是金牌律师，一会又说他创办律所，谎话连篇。这场官司我帮你们打不了了，你们不可能找到比宋律师更厉害的律师，你们等着败诉吧。你们2个演戏还要演到什么时候？宋离，一会律师，一会创办律所，你怎么不说自己是君和律所的大老板啊？你还说对了，我确实是君和律所的董事长。编，这是编！还有你这个骗子，他是花了多少钱请你过来演戏的？你要不知道，你们2个自己去查呀！真是蠢货。宋律师，那我就告辞了。君和律所的金牌律师加创始人宋离。不对，这个网站肯定是假的。不可能，君和律所是京城最具权威的律所，不可能作假。可是我之前听说，宋律师好像没公开自己的姓名。从我拿到证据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决定公布身份。我要用宋离这个名字，亲手送你下地狱。不行，这不可能，这不是真的！你是在找我吗？你真的是……原来那一切都是他设计好的。云哥哥，云哥哥，我不会坐牢吧？我确定以及肯定，你们2个一定会坐牢。还有，你别忘了，陆明玉给你花的每一分钱，都是我们夫妻的共同财产。云哥哥，我们现在怎么办啊？不可能，我就不信整个海城找不到一个能打赢你的律师。我就不信整个海城找不到一个能打赢你的律师。喂，陈律师，我想请你帮我打个官司。没问题，对方律师是谁？宋离。喂，刘律师，我想请你帮我和宋离打个官司。裴律师，只要您帮我打赢宋离，多少钱我都给你。怎么会这样？宋离，念在我们这么多年夫妻的份上，你别把事情做那么绝。财产我可以分你一点，你私下和解好不好？我把事做绝。你害死安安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我？你让我净身出户的时候，就没有想过不要把事情做绝吗？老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是我混蛋，是我无耻，我愿意用余生去忏悔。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真让我感到恶心。余生，你就去牢里忏悔吧。宋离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原告，回到你的座位上去。法官，我不告了，我要撤诉。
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！放开我！注定，被告提供的证据属实，根据无过错保护原则，现在作出如下宣判：原告被告感情实属破裂，准予离婚，驳回原告一切诉求。原告涉及婚内出轨、贿赂陪审人员、故意杀人，且证据确凿，情节极其恶劣，原定数罪并罚，判原告净身出户，所有婚内财产转交被告，并判处有期徒刑20年，立刻执行。宋离，我不要坐牢，我不要坐牢！宋离，我要杀了你！原告情人魏柔涉嫌杀人帮凶，已将公安机关继续侦查。本案审理结束，休庭。陆先生，请问您作为杀女凶手，现在有什么话要对媒体说？我要举报宋离就是宋律师，他恶意泄露，损害当事人利益，我要向律协申请吊销他的律师执照。您是说宋律师就是宋离？没错，他隐瞒律师身份，故意输掉我的离婚案，就是为了偷偷收集我杀死女儿的证据。宋离，你不是10年0败绩吗？我要让你连律师都当不成！我申请吊销律师资格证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？我很清楚。从我决定为女儿讨回公道那天起，我就做好了准备。你本来可以申请回避的，让其他律师来。我要亲手为女儿报仇，把凶手绳之以法。宋律，你是一名好的律师，只可惜法不容情。我知道，还请你们务必严查一位女作案细节。张玲，这里。老板，你真要这么走了吗？是啊，这些年看重事业，都没有好好陪过我女儿，现在彻底闲下来了。我想带我女儿去环游世界。对了，这些是我这些年积累的客源，差不多每年有2-3亿金额的案源，都交给你吧。你跟我这么多年，能力不差，好好干。好吧，咱们有缘，江湖再见。老板，前不久，妇联协会收到了价值10个亿的捐款，出资人是前3个月消失的金牌律师宋离。下面由本台独家专访正在环球旅行的宋女士。宋女士，请问是什么促使您做出这样的决定，把分到的离婚财产全部捐献给妇联协会呢？因为钱能买到顶级律所，却买不回来孩子喊妈妈的机会。这些年，我在法庭上看到过太多为了孩子忍忍。我现在想说，妈妈们，请先拯救自己，才能成为孩子的光。请一定务必要先拯救自己于水火之中。